嘿，我是 MB 大雄 March Bear。今天呢，要来开箱的呢，就是为美好的世界献上祝福的喷水女神。其实她的名字叫做阿库啊，可是呢，因为她在动画里面最大的功能呢，就是喷水，所以呢，我都是习惯将她统称为喷水女神。那我们来打开一下盒子里面到底长怎样吧。我们来先来看一下它的外包装吧。它这边呢，盒子外面呢有它这种尖叫，然后去跑去请那个卡子马帮忙，然后后面有火焰特效。这火焰特效我看那个网络上评价说它做的还蛮不错的。然后武器各种，我们就准备来拆开它吧。哦，配件看起来还不错。阿酷啊，阿酷啊，阿酷啊，阿酷啊！好的，我们拆解完成了。我们先来看一下他的脸部吧。他的脸呢，还原度是还蛮高的，可是呢，他的做工呢，有点粗糙。像这个地方呢，立刻就看得到呢，他有那种汤口灌模的时候流下来的汤口。然后大家都会比较讨厌一点是，他这一支的涂装呢，就是有点不是那么好。然后裙子的部分也是，就是说它厚度不够厚吗？还是该怎么说呢？就是它的颜色好像上的不够饱和，不过整体造型上呢是做得还不错，尤其是这个靠这个屁股的地方呢做得非常漂亮。可是为什么我的内裤有点往内卡住了？这个有点微妙啊，这个卡成，啊，好可惜啊。然后呢，因为头发的关系呢，可能手的动作呢就紧绷就到这边了，就没办法再继续往后，除非能拉开，它才有办法就是稍微再往后一点，就是打开成90度这样。头发是一个致命伤啊，可动呢，它 Figma 呢是做一个关节，不像 SHF 是做双重关节，所以呢，紧绷呢，手的凹度呢就只能凹到这边了，这是最大极限。然后脚呢，脚也是一样，就是它只有做出像这种这边挖空，然后去做出可动的部分，所以呢，脚也是只能够像这样凹上来到这里了，就是不能够再继续凹了。紧绷，这里就是紧绷了。这可动有点可惜，不过呢，Figma 的好处呢，就是它的还原度呢都是偏高。虽然有些小部分的角色有点悲催啦，不过动画系列的角色呢还原度都还是不错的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换脸吧。它换脸的方式呢，就是直接把头发刘海呢拔掉，然后把前面这张脸呢拆下来，看起来会超级猎奇。不过呢，这样子是确保说这边的关节呢不会因为拆装然后就会爆炸。所以呢，就可以直接这样换脸。这个是哭泣害怕的脸，这个还原度也非常高。这张脸如果我没记错的话，好像是在耻笑别人，然后笑到流眼泪吧？是不是？反正就是每一种姿势、每一种场景呢，都可以做出不一样的诠释的一张表情啊。那我们来看一下它的其他配件吧。它的这根武器呢，护得非常的大一把。跟人相比起来呢，比人还长一点点，就比人还长一点。然后它这里呢是做插拔起来的，这个花苞呢可以直接拔起来。好像是因为它在使用魔法的时候，这朵花会打开吧？这把武器长得真的很微妙，怎么会这样？这到底在冲啥？然后这个呢，火焰特效，火焰特效呢，看这个样子应该是直接换成拳头，然后把它直接塞进去吧。Figma 系列有一种可怕的地方，就是因为关节都超细的，所以在拔的时候非常小心，要不然它一个不小心就会有断手的现象冲出来。哦，好危险，超难拔的。这个如果我要买 Figma 系列，要拔真的很危险，因为大雄已经有一段时间没有买过 Figma 的东西了，它的拳头特效有点微妙，就只是这样子把它塞进去而已。这个大概就是在惊恐当中使尽全力的打出一击的姿势吧。Figma 的缺点呢，有一个小缺点就是呢，你真的要摆出动感的姿势的话，比较没有像 SHF 这么好摆，所以就是要抓一下小角度或者是技巧。它因为它的身体啊，说实在的比较生硬一点，不过呢，它的身形呢倒是还原度非常的高。哈哈哈。没有错，这个呢就是
大雄最喜欢这个女神的地方，就是水女神。不行，太好笑，喷水太脏了啦。这个喷水它是夹式的，它这里有一个夹式，所以基本上可以用在非常多恶搞的地方。不行，我觉得我应该会被搞。这个东西可以用在非常非常多的地方玩喷水特效。大雄已经想到各种玩法很 dirty， 可是我不能够在频道里面让这些这么 dirty 的画面出现。没事的，没事的，这个不过就是放了个水屁而已。阿酷啊，最需要喷水特效。这个有点可惜耶，它没办法装在脚的地方，要不然的话，我觉得这是一个很棒的特性，应该是可以勉强贴上去啦。可是如果它真的可以直接装在脚上的话，用假面骑士的话，可以就可以做出非常完美的假面骑士体，火焰特效的假面骑士体。果然还是永远的 Figma， 就是它的可动，就是哦哦哦，有它这一只终于有把它那个脚的大腿这里做出一个旋转关节来了。哇，它这里腰这里没有做可动，所以只有胸口可动而已。好吧，这一只超级难凹，所以我只能够做出这种喷水骑士体。大概只能做到这样子了吧，有点悲惨啊，还原度很高的情况下，又要稍微遮住它的关节的情况下，就只能够可动，就是被省略掉了。要不然这一只像高跟鞋做得很漂亮，可是脚呢就只能够这样子了，它是完完全没办法转动的。那唯一能转动的地方就只有大腿。骨关节这里呢是还 OK， 而且骨关节比较不怕扭，因为骨关节的好处呢，就是它是圆球关节，所以它就是顶多就掉下来，应该不会断。那胸口呢，可动呢，就大概这样子。那买 Figma 的人呢，就不要太坚持它的可动啦。Figma 的可动呢，就是大概这个样子而已啦。大雄也没办法太过夸奖，大雄唯一能讲的就是造型真的很漂亮。除了造型呢，大雄基本上也不知道该怎么去称赞它好了。看到这边应该就知道大雄已经很想要骂人了。而且他头发这里他是做这个样子，可是呢头发还是没有可动度啊。你要都已经要把头发弄成这样了，你也好歹给一点可动度吧，完全没有打算给可动度的意思。他有给一个支架，就大概长这样。会让人很生气，就是你如果说在家里面呢想要用支架摆着呢，因为支架是穿在这边，所以他又会因为贴到头，然后呢头往上凹呢又凹不了，因为他头发几乎没有可动度，所以呢就会变弯着头像吃汉老太婆一样。这个真的不对啊，这个到底在冲啥蛇，这到底要怎么让他站。我们来试试看没有脚架看他站不站得住好了，勉强好像可以站得住，不过这个姿势又变得更诡异了。觉得真的被他的动画吸引的话，我是觉得值得买啦，因为如果你要摆那种少女姿势的话是还可以，不过如果你想要摆出非常动感的姿势的话呢， Figma 呢是没办法的哦，没办法的哦。所以呢如果要买的话请三思再考虑。那等一下大雄呢可能就会利用这些配件呢摆一下，就是旋转台给大家看看，然后就把它收进大雄的收藏柜里面，就是玻璃柜里面放着，就把一个漂亮的姿势让它放着了。那之后呢会开卡兹玛，就是男主角和真以及 Nekumi 会会的 Figma， 因为大雄打算把这一系列呢就是四只角色嘛，就是女神 Aqua， 然后卡兹玛，然后会会以及那个 Dakunis四只收起，就这样。那个慧慧的朋友呢，我就不收了。那今天呢，这一支呢就开箱到这边。如果喜欢大雄影片啊，请记得帮大雄订阅、按赞以及分享出去。那接下来就看一下旋转台的影片喽，我们下次见，拜拜。